哥们在这里就是能够一跳舞，但你们的歌只能一起跳舞 ，right？ 看我的说唱是多烫，一定能够播放。那个桌上的奖牌是我的，我就是大魔王 ，man！ 你想一个一个说，我也对着你的眼睛说。黄旭，关我回家跟你的老婆儿子团聚。刘聪非常有种，他就像货币般流通 ，yeah！ 但是现在我要让你变球童。杨和苏这名字怎么想得出？你粉丝听到你的名字都会想要哭，哎。你的字眼不对，你要多查字典。难道你看不清吗？还真是目光短浅。来，这个红色的帽子在这里点点头。王大志，现在大事不妙，你知不知道？见招拆招是我的嗜好。哎，还有你在肖恩恩，但是你要上场的话，你的大哥都不会恩准，所以说 hold up hold up， 他要上场，所有人都说等等。哎，这个哥们叫刘炫廷。我不想说了，直接停。还有你叫四瑶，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，你的实力根本就不如西奥 ，right？ 李尔布，你的样子像个卡通人物，没有到我的程度。哎，你的样子，你的微笑很青涩，一点都不成熟，穿着绿色的衣服还有点企图。哎，所以现在哥们回头一步，也让你一步。